地上有东西，太爽了！一上车就捡到一只恐龙。9月中旬了，春季尾声，基本上今年就是让雨水泡没了。不过没关系，虽然野外虫子慢慢变少，但我们还是可以去阿荣那边玩虫。这只螳螂也太可怜了吧，被喷了烤漆，颜色有够浮夸。这应该就是传说中的 Chameleon Edition 水箭龟，水系宝可梦，身材圆圆胖胖，好可爱，尤其是那圆滚滚的眼睛。不过它吃肉的，这马路也太大条了吧，分量十足，就算隔着笼子，我觉得都可以听到它密密麻麻的脚步声。这啥？葛罗罗军曹，穿上太空装，配色很好看欸，看到了吗？脸皮绿色的，根本是葛摩拉吧？还有绿色大壁虎，一直瞪你的变色龙，还有很多人生故事的苏卡达。野外的虫虫虽然寂寞，但是这里没有这种说法。好啦，逛完收工。